又有小粉丝给我送快递了，他叫小茶姨。不过这是什么？闺蜜手链、头绳、手环。不过这里面好像没东西啊，这太轻了吧，我用一根手指头就可以把它拎起来，不知道是啥，摇一摇捏一捏，好像里面也没东西，只能现在拆开看看了。这么小的快递，徒手掰开就可以了。看我大力母女两根手指头开快递。等等，这是两根头绳，一根蓝色的，一根粉色的，给你们瞅瞅，难怪这么轻。这两根头绳，一根戴在头上，一根戴在土豆的手上吗？还是戴在自己手上试试？嘿嘿，你们看，也不知道是头绳有点紧，还是我的手太粗了，一拔的时候还有点勒。嘿嘿，好像还可以的样子，上面还有个小蝴蝶结，不过我好像还是更喜欢蓝色的，小粉丝的心意不能浪费了，那就拿它来绑头发。这个憨憨居然还拿来了梳子，梳呀梳呀梳，最后还是进了卫生间去梳了。好了，梳好了，马马虎虎，有点头秃，拜拜。